充电宝新规呢正式生效了，每人最多带2个，而且飞机上呢不允许给充电宝充电。如果你经常坐飞机，或者你本身呢是那种出门一定要带充电宝的人，这条消息你一定要认真看完。作为普通旅客，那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做呢？第一以后坐国际航班，默认呢最多只能带2个充电宝。第二呢，别指望在飞机上靠充电宝来给你的设备来续命，就算你带上去了呢，也不一定能给你的电子设备充电。第三呢，出门的时候呢，先把你的电子设备尽可能的充满，不要在飞机上去充这些设备。第四就是我们在买这些充电宝的时候呢，大家尽可能还是买那些大品牌、质量好、参数标准的一些产品，以免呢在我们的旅行中造成一些麻烦。第五一定要在飞行前呢查一下这些航空公司的细则是怎么要求的，有些航空公司呢还会有自己的独特要求。